在深山老林里，居然停着一辆被废弃多年的有轨电车。一个背着水壶、提着相机的男孩踏入此地，其目的是为了追寻传说中的河童，一路摸到了这片荒无人烟的树林深处。可河童没找到，他却在清澈的溪流边撞见了一个正在裸浴的神秘长发女人。女人非常惬意地享受着温泉带来的凉爽。小男孩哪里见过这样的阵仗，不免的手足无措起来。面对突然闯入的男孩，女人不仅没有惊慌，反而极其冷静地吸着烟。河童还会抽烟？不是吧？于是尝试性的拿出食物来诱惑这个河童，女人也毫不避讳俯身去吃。一个狡猾，男孩从光滑的石头上滑落到水里。这时女孩也是饶有兴趣的说，自己才不是什么河童，我是和你一样不小心失足掉了下去的人。爬上岸的男孩则满脸失望的嘀咕着，什么嘛，有个客人说河童有龟壳和头顶的水盘，但你什么都没有。女人只是淡淡的吐出一口烟雾，反问他，你说的那个客人是不是叫光？这一句话直接让男孩愣在当场，因为光这个名字正刻在他随身携带的相机上。女人这是刚好瞄到了这个才脱口而出，她说光是自己的好朋友，而她说的河童一定就是自己了。那么我叫艾玛龙，请多多关照。随后艾玛龙拿着铁铲走向森林最漆黑的角落，他疯狂地刨开泥土。由于时间过得太久，附近都发生了很大的变化，直到太阳快要落山，他才在一棵大树下挖到一个沉甸甸的金属铁盒。随后他将铁盒小心翼翼地抱回那辆废弃的电车里。精疲力竭的他躺在地板上，点燃一支香烟，静静地看着身旁那个从泥土里挖出来的铁盒。男孩说，你找到你要的东西了吗？艾玛龙轻轻点了点头，铁盒里只装着几个封口的小玻璃瓶。男孩看着眼前的女人，心中的疑惑越来越深，他忍不住问，艾玛龙，你到底是从哪里来的？你的家在哪里？艾玛龙仰头靠在电车地板上，吐出一口淡淡的烟雾，语气平静的让人发毛，我没有家，也没有爸爸妈妈。他拿过男孩那个刻着光字的相机，熟练的拿在手里端详，这根本不是男孩的相机，这是另一个女人的东西。而艾玛龙似乎对这台相机的每一个细节都了如指掌。第二天，两人来到了镇上，这一路上艾玛龙忍不住的感慨一句，这里变化的好快啊。男孩非常热情的介绍，这个镇上有一个河童神社，神社里供奉着传闻中的河童木乃伊。但艾玛龙只是扫了一眼，就当场拆穿了这个延续多年的秘密，这根本不是什么河童，这只是用水獭的皮、猴子的手、狼的牙齿拼凑出来的假货。男孩有些失落，因为镇上的人为了这个假的河童吵得不可开交，大家都说河童根本不存在。他原本想找到真相告诉大家，没想到真相只是一场骗局。可就在这时，艾玛龙转过头问了他一个问题，小孩，你还记得你自己出生前的事情吗？男孩一愣，那怎么可能啊？艾玛龙缓缓吐出一口烟，眼神看向遥远的天际，我全都记得，妈妈看见过的景色，听过的声音，触摸过的一切，我全都记得。不仅是妈妈，还有祖母、曾祖母，甚至更久远的记忆，全部通过遗传源源不断地流入了我的脑海。他转过身看着男孩，说出了那个震惊世人的终极秘密，虽然身体并不相同，但从古至今全部都是我。总有一天我也会生下孩子，到那个时候孩子也会变成我，他会拥有我们今天在一起的所有回忆。艾玛龙晃了晃手里那个从50年前就埋在树下的玻璃瓶，所以他就会把珍贵的东西埋在地底，给下一个自己继续使用。接着他说出了男孩爷爷的事迹，当年他爷爷被人戏称为川房主的荒诞往事。男孩彻底懵了，满脸不可置信地盯着他。艾玛龙只是微微一笑，不紧不慢地反问，现在你信了吗？在这个满嘴谎言，连供奉的河童木乃伊都是用狗皮和狼牙拼凑出来的古怪小镇里，只有艾玛龙看透了一切真相。他仰望着繁茂的树管，缓缓吐出一口烟雾。曾经有人跟我说，世界上所有的生命都有它存在的价值，无论是现实中的生物，还是虚构的传奇，甚至连拼凑出那个假河童都有它特有的使命。我也一样，男孩，你也是一样。于是二人来到旅馆内的温泉，男孩也是在这里负责给客人搓澡的。恰好在这时，那个相机真正的主人光小姐也来到这里沐浴，艾玛龙便和她说起自己要和哥哥见面。艾玛龙不是一代人只有一个人吗？怎么你还有一个哥哥？艾玛龙解释道，历代都是这样，但不知道为什么这一次却变了。3岁的时候母亲就去世，而我们被分配到不同的福利院内。男孩一个踉跄，不小心踩到了艾玛龙带来的小瓶子，光小姐便问起来，这瓶子里面是什么东西？艾玛龙说，这是地球另一端才有的植物，当地人管这种黄色的花朵叫做利卡河，它看起来稀松平常，遍地都是，但却牵动着整条致命的生态链。
密林之中的猴子身上有着极其恐怖的病菌，而这种花上面有一种特殊的金龟子，会去吮吸它的花蜜，将微小的益生菌带向四方。这些细菌会赋予了其他生物免疫力，如果金龟子灭绝，那么将会爆发一场足以毁灭亿万生命的百年大瘟疫。看似微不足道的因果链，却能牵动整个地球的生物，而这也是艾玛龙的职责。他会提前做好准备，防患于未然。当夜幕降临，温泉旅馆的客房里点起微弱的灯光，光小姐看着艾玛龙那张百无聊赖的脸，忍不住要了一根烟。女孩八卦地打听起艾玛龙的哥哥，15年没见，那个血脉相连的至亲，如今究竟变成了什么模样？艾玛龙吸了一口烟，语气平静的没有一丝波澜。大概和我长得很像吧，毕竟我们是兄妹。自3岁那年与兄长彻底离别后，艾玛龙就一直孤独的在这漫长的人间流浪，但他早已习惯了这种与世隔绝的生活。光小姐打趣道：“艾玛龙，你还是把烟戒了吧，等下一代的艾玛龙成长在这个科技飞速发展的时代，未成年人连买包烟都要查验身份证明，到时候可就太麻烦了。”艾玛龙没有说话，只是默默看着远方的夜空。分别的时间终于到了，两人的身影在小镇交错的分岔路口停下。艾玛龙深吸了一口烟，问：“我们下一次再见会是什么时候？”光小姐则挥了挥手，微笑着说：“1990年10月30日，你要再等上22年。”因果早已交织，时空早已错乱，谁也不知道为什么光小姐可以这么精准地计算出时间。二人离别后，男孩问起艾玛龙要去哪里，而艾玛龙则掏出了2个玻璃小瓶，说打算将瓶子埋起来备用。男孩看着眼前的女人，突然开口：“把这个交给我保管吧，这比埋在土里要安全得多，只要你需要，随时来找我拿。”艾玛龙凝视着他：“真的可以拜托你吗？”男孩没有丝毫犹豫：“我保证。”2只手交叠在一起，冰冷的玻璃瓶被郑重地托付给了少年。艾玛龙微微一笑，留下了一句谢谢，随后背起背包，头也不回地消失在了密林深处。他走了，只留下2个小瓶子和2张记录着他们过往的照片。那是仅仅发生在短短2天里的奇遇。风吹过庞大的水坝，荡起一层层冰冷的涟漪。艾玛龙站在堤岸旁，眼神比这深不见底的水面还要寂静。香烟在指尖袅袅燃照，灰白色的烟雾飘散在山谷之间，像是一个没有归宿的游魂。它像是一阵风，无处不在，却又无迹可寻。穿过遮天蔽日的树丛，脚下的枯枝发出咯吱的细碎声响。在这片无人踏足的深山隐秘处，一座古老斑驳的木质鸟居默默屹立，合同神社，苔藓攀附着岁月，空气里弥漫着湿润与腐朽的气息。艾玛龙缓缓靠在神社的木栏旁，再次点燃了一支烟，清冷的阳光洒在他身上。他脱去了上衣，毫无保留地将自己暴露在这片原始的荒野之中。他纵身一跃，像一条孤单的鱼，径直扎进冰冷的湖水深处。水流包裹着肌肤，将喧嚣彻底隔绝。就在那一刻，眼前的世界轰然展开。那不是死寂的水底，而是一座被时光永恒封存的村庄。屋舍错落，街道俨然，甚至连电线杆都安然耸立。他们静静立在幽蓝的水底，仿佛只是在等待一场永不醒来的梦。艾玛龙在庞大的水下遗迹中自由穿梭，就像游走在记忆的迷宫里。他划过残破的屋檐，穿过狭窄的巷弄，直到在水底的一根木桩旁停下，上面赫然挂着刻有EN缩写的标志。原来所有的秘密与过往早已沉沦在这片水域之下。当他重新浮出水面，夜幕已然低垂，漫天星光倾泻而下，照亮了他湿润的长发。艾玛龙再次点燃香烟，指尖紧握着那个沉甸甸的瓶子，轻声呢喃：“谢谢你。”烟火在星空下微弱的闪烁，而那些被封印在水底与瓶中的谜团才刚刚掀开冰山一角。巨大轮船的鸣笛声撕裂了港口的寒空，烟雾在唇齿间弥散。女人静静凝视着漫天飞雪。她没有名字，艾玛龙不过是世人为了称呼她而安上的代号，名字对她而言毫无意义。从出生的那一刻起，母亲的记忆、祖母的记忆、远古祖先的记忆，乃至人类尚未诞生时的记忆，便如汹涌的海浪般注入她的脑海。30亿年，从细胞到躯体，从子孙到子孙，身体在衰老更替，而那份记忆却跨越了30亿年的时光，活到了今天。这漫长的时间里，有欢笑，有泪水，也有过刻骨铭心的爱恋。可最终，所有人都离开了，把他一个人孤零零地抛在这个世界上。只有大雨、天空和这片辽阔的大海依然保持着原本的模样。他背起背包，踩着咯吱作响的积雪，踏入小镇。一家古旧的书店映入眼帘，他推门而入。
指尖轻触过那些落满尘埃的书籍。柜台前戴眼镜的老板缓缓抬头问他：你在找什么？他淡淡回答：只是个游客。老板指了指墙上招聘兼职的告示，眼神幽深。就在这时，推门声打破了沉默。一个背着吉他盒的少年推门喊道：爷爷，我回来了。一同回来的还有一个少女，然而少女刚踏入门槛，便彻底愣在了原地。她是谁啊？怎么和奶奶长得这么像啊？老人假装嗔怒，呵斥着年轻人安静吃饭，而艾玛农捧着饭碗静静听着，嘴角挂着温和却疏离的笑。在这个落满书香的小镇书店里，艾玛农说自己会在这里兼职一段时间。妹妹兴奋地说：那我们就是一家人了。她甚至翻开布雷德伯里的小说，念着那句有家人陪伴，哪怕时光短暂，也胜过孤单一人。艾玛农只是浅浅一笑。真的是这样吗？谁又能知道，在他平静的眼神背后，是一个人守着漫长无垠的孤独。可这一次，宿命撕开了一道裂缝，在这漫长无垠的时光里，曾经出现过一个例外，他那血脉相连的双胞胎哥哥。一瞬间，他无比渴望去找到他。阳光洒在阳台上，微风吹拂着晾晒的被单，屋檐下是烟火气满满的人间，而他的心脑海里始终有这么一个牵挂。闲暇时光，老书店的主人递给他订好的书，豪奢的记忆。他微笑着接过来，说了一声深夜的露台上，寒风刺骨，他裹着毯子，点燃一支香烟，火光在漆黑的夜里忽明忽暗，烟雾与白气交织在空旷的星空下。他借着微弱的光，一页页翻看着手中的书，那一晚的美好也不断地冲击着他的心流。在天亮前，他静静地收拾好行李，桌上留下了买书的钱和一张单薄的便条。多谢照顾，书钱我放下了，再见，艾玛农。而他的这一趟旅程，则是去寻找那个失散多年的哥哥。我想见我的哥哥。那道单薄却坚定的背影，渐渐消失在了晨曦出入的街角。步行了许久，艾玛农只身一人伫立在福利院门前，门墙斑驳，树影沉沉，像是一张巨口，正无声地吞噬着岁月。他透过窗户望过去，老院长在台灯下翻看档案，院子里依然留着孩子们无忧无虑的嬉戏声，可他的眼里没有一丝温度，只有漫过岁月的荒凉。他缓缓抬起手，向着虚空伸出掌心，除了冷风，什么也没抓到。记忆的闸门就在这一刻被彻底撕裂。多年前的那个夜晚，天空同样洒满冰冷的星光，两个衣衫褴褛的孩子在漆黑的树林里死死抓着彼此的手，拼命逃亡。弟弟早已哭红了眼眶，而年幼的姐姐眼神里却透着超越年龄的麻木与绝望。黑夜无边无际，他们不知道要去哪，只知道一旦松手，就会被这片黑暗彻底抹去。那天晚上，巡警在派出所里抱起了这两个无家可归的孩子，拨通了福利机构的电话。我这里有一对小兄妹，不知道叫什么，衣服破得不成样子，像是从很远很远的地方逃出来的。挂断电话后，长椅上的小弟弟早已体力不支，枕着姐姐的腿昏昏睡去，而那个小女孩就这么直勾勾地望着走廊深处，像一只警惕的幼兽，防备着整个世界。当电话再次响起，孤儿院答应今晚先收留他们，可当工作人员放下听筒，微笑着走出房门的那一刻，笑容瞬间凝固。长椅上只剩下一个陷入沉睡的男孩，那个原本死死拽着弟弟的小女孩凭空蒸发了。夜色渐浓，树影摇晃，小女孩就藏在深邃的树荫背后，眼神冷酷，默默注视着这一切。而后，小女孩赤着脚在漆黑的街道上狂奔，她一路小跑，钻进了一栋破旧的木质公寓楼，熟练地拉开木门，赤脚踏上阶梯，推开房门，屋里坐着一个穿着和服的年轻女人，指尖夹着吸了一半的香烟，烟雾缭绕中是极其冷漠的眼神。小女孩踩上桌子，伸手够向头顶摇曳的裸露灯泡，昏黄的灯光下映照出两张极其相似的面孔。小女孩平静地开口：我已经把哥哥安排好了，他去了福利院，你可以放心了。女人依然沉默，只是静静地抽烟。小女孩顿了顿，眼神冰冷地吐出最后几个字：接下来该轮到你了，妈妈。看着眼前这熟悉的一切，记忆的深处的他，思绪还在那个漆黑的夜晚久久不能忘怀。那一晚，他拉着哥哥的手在树林里狂奔；那一晚，他松开了哥哥的手，看着那个大哭的男孩被孤儿院的老人温柔地接走。他把安全留给了哥哥，而他自己却毅然决然地选择转身，独自走向了那个充满未知的绝望深渊。
引擎轰鸣，尘土飞扬，一个男孩骑着重型摩托车穿梭在偏僻的乡村土路上，他收紧油门，眼神清冷，似乎在寻找着什么。就在不远处，高高的石砌堤坝上坐着一个女子，她长发披肩，穿着粗针毛衣，嘴里叼着一支点燃的香烟。风吹过河岸的杂草，烟气在空中缓缓袅袅地散开。她就那样静静地高高坐在石墙边缘，脚悬在半空，身旁放着一个简单的布包，冷漠、孤独，又带着几分难以名状的沧桑。摩托车的引擎声由远及近，打破了这片天地间死一样的寂静。女子似乎感知到了什么，微微转过头，顺着声音传来的方向看去。男孩熄火，摘下防风镜和头盔，露出了一张年轻却沉稳的面孔。他踏上石阶，一步一步径直朝堤坝上方走去。女子缓缓站起身，拎起行李包，居高临下地注视着走近的男孩。没有重逢的喜悦，也没有久别重逢的寒暄，两个人的目光在空中交汇，空气仿佛在这一刻凝固。当年那个在黑暗中狂奔，亲手把哥哥送走的小女孩，如今就这样完完整整地站在了他的面前。多年的离别，埋藏在心底的谜团，以及当年那个绝望夜晚的真相，在这一刻终于要揭开冰山一角了。杂草丛生的河堤边，两人隔着枯枝静静对视。艾玛农率先打破了沉默。哥哥，你是哥哥吧？男孩愣住了，脱口问道。我是你的双胞胎妹妹，我一眼就认出你了，因为我还记得你的面容。风吹过树梢，带起一片沙沙声。我现在叫人口唾麻，你呢？女人转过头看向远方。我没有姓氏，名字叫我艾玛农吧。哥哥上前一步，急切地追问。我一直在寻找自己的身世，也想了解你，艾玛农。我听说我们当年是一起被送到福利院的，可为什么到处都查不到你的消息？你人在哪里？这些年来，你究竟过着怎样的生活？面对这一连串的问题，艾玛农只是淡淡地吐出几个字：我一直在旅行。哥哥不甘心，旅行？我不懂。艾玛农，能和我多聊一会吗？我也想知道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。艾玛农停下脚步，侧过脸。我也想对哥哥多一些了解，因为我对哥哥也同样一无所知。随后二人无言许久，伴随着轰鸣的引擎声，重型摩托载着两人穿过了乡村小道。艾玛农缩在哥哥身后，任凭风吹乱长发。摩托车最终在一座荒凉的神社阶梯前停下，两人并肩坐在神社的长阶上。艾玛农叼起一根烟，娴熟的点燃，吐出淡淡的雾气。哥哥也点燃了一根，看着女孩熟练的姿势，哥哥忍不住苦笑，真不愧是双胞胎，连这种烦躁时抽烟的习惯都惊人的相似。每当心绪难平，被沉重压力压得喘不过气的时候，烟草的味道仿佛能将脑海深处那些模糊的记忆一点点放慢。烟雾缭绕间，艾玛农转过头看向哥哥。哥哥，你刚才说你能看到光，对吧？哥哥深深吸了一口烟，思绪回到了很久以前。从小到大，在他的视野里，总有一团模糊的光影，就算闭上眼睛，那团光也不会消失，甚至会在黑暗中缓慢地移动。起初，他以为这只是眼睛病变带来的错觉，从未真正放在心上。直到最近这几天，那团光突然变得空前清晰、巨大，它就像是一个冥冥之中的指引，不断向他指示着那个早已失散的妹妹所在的位置。哥哥决定顺着光的方向走下去，因为他无比确定，这绝对不是什么眼疾，而是某种跨越了空间与时间的感应，是血脉之间最特殊的纽带。吐出一口烟雾，哥哥转过头，眼神复杂地看向身旁神秘的艾玛农。难道你真的看不到那团光吗？艾玛农笑了笑，只是说自己想见哥哥而已，并不是受到什么光的召唤。两人就这样静静地坐在林荫长街上。艾玛农忍不住开口问哥哥，现在是不是还在福利院生活？哥哥说自己很早之前就被一对没有孩子的夫妇收养了，在养父母的悉心照顾下平静地长大，可他心里依然承挂着当年的一切。哥哥追问他，你还记不记得当年那栋公寓，还有母亲的名字田中和子？可艾玛农接下来的话却让空气瞬间凝固。那栋公寓根本不是母亲租的，田中和子也根本不是什么母亲，那是我2岁时用假名自己租下的。哥哥整个人彻底懵了，这怎么可能？一个2岁的小孩怎么可能独立租房？哥哥整个人都懵了，彻底陷入混乱。这怎么可能？当时他们被警察发现的时候，艾玛农不过才2、3岁啊，一个2、3岁的小孩怎么可能独立租下公寓，甚至还给自己起假名？哥哥急切地质问，是不是妹妹记错了童年的记忆？可艾玛农转过身，眼神清澈而坚定，他没有记错。
真相根本就不是哥哥想象的那样。艾玛龙掐灭了烟，淡淡的说，看来还是得按顺序把彼此的情况彻底说清楚才行，因为关于这个世界，关于他的身份，他同样也有太多的谜团，想要从哥哥身上找寻答案。两人一前一后走入林间凉亭，一段被尘封了数年的诡异童年即将揭开他最残酷的真相。艾玛龙倚着凉亭的木栏，缓缓吐出一口烟雾，他看着哥哥，问出了那个埋在心底的谜题，哥哥，你之前说你能看到光，那你身上还有没有其他和普通人不一样的特殊能力？哥哥愣住了，他仔细回想，说自己的记忆力异于常人，凡是看过的东西，他这辈子都绝不会忘。被送进福利院之后发生的所有细节，在他脑海里都清晰的像昨天一样。艾玛龙仰起头，眼神空洞而深邃。是的，我这具肉体才出生了短短几十年，但在我出生之前，我就已经存在了。最初的最初，我只是最原始的微生物，在海洋里随波逐流。随着生命一次次进化，记忆就像一条不断延伸的河流，通过基因和血脉传递到了今天。我的肉身只有几十岁，可我的记忆已经活了30亿年。哥哥的呼吸变得急促，他死死盯着眼前的妹妹，完全无法理解这个颠覆常理的概念，记忆究竟是怎么传承的。艾玛农转过头，平静地抛出了那个最残酷的真相：每一代我都只会留下一个后代，而新诞生的个体会继承母亲全部的记忆。至于母亲在记忆全部抽离传递给下一代的那一刻，她就会彻底失去所有意识，变成一具毫无灵魂的空壳。哥哥额头冒出冷汗，连声音都在发抖。我根本没办法相信这一切。艾玛农吸了一口烟，语气平淡的像在讨论天气。信不信无所谓，你只需要知道这是事实。他转过身，看着树荫间散落的阳光，轻声说道，我的记忆就像一条锁链，上一代、上上一代，从野兽的时代到两栖类的时代，进化本身就是一条锁链。记忆从母体不断传递给下一个母体，直到现在落在了我的身上。说到这里，哥哥的瞳孔猛然收缩。如果一代只有一个艾玛农，如果这种记忆传递是属于艾玛农的宿命，那为什么这一代会诞生出双胞胎？哥哥的声音带着无尽的荒诞与恐惧，我不应该被诞生的，对吧？艾玛农没有否认，他弹了弹烟灰，我也不想否认。经历过无数世代的我，在怀上这一胎时，也是第一次知道会发生这种事。我同样很困惑，以前我只需要管好我自己，漫无目的的旅行就够了，可现在我居然多出了一个哥哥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变成这样。哥哥深吸一口气，追问道，那我们的母亲呢？那个叫田中和子的人？艾玛农打断了他，那就是上一代的我，至于名字当然是捏造的。父亲呢？有啊，在路上随便碰到了路人罢了，他不是什么正经人，我也不想聊他。父亲是谁根本不重要。哥哥彻底懵了，连连后退，连动物都不会这么随便吧？你既是我的妹妹，又是我的母亲，这到底算什么啊？艾玛农没有反驳，任凭烟雾在两人之间弥漫。突然，他的眼神变得冰冷而空洞地说，有时候身体里会不由自主地涌上一股冲动，一种渴望蜕皮，渴望开启下一个世代循环的冲动。蜕皮？哥哥的心跳骤然加剧。那上一代母亲的肉体呢？你说她变成了空壳，那她死了吗？为什么当初在那栋公寓里，警察根本没有发现任何尸体？艾玛农静静地看着他，缓缓吐出3个字，不知道。不知道。哥哥彻底疯了，他一把揪住这个秘密的边缘，歇斯底里地吼道，你怎么可能不知道？在我们被警察发现之前，前任母体是怎么生活的？你不是继承了他全部的记忆吗？你全都记得才对啊。天空下起了冷风，树叶沙沙作响。艾玛农就这么居高临下地看着他，眼神里没有一丝人类的温度，仿佛在看一个根本不该存在于世上的怪胎。艾玛农缓缓划下一根火柴，火焰亮起的瞬间，映照出他那张永远没有波澜的脸。他吐出一口烟雾，揭开了那个隐秘而残酷的真相。上一代的母体并不是在生下他的那一瞬间就立刻失去记忆，他会依照本能，你将我抚养长大，随着婴儿不断的成长，记忆也是不断的会被剥离，然后彻底沦为空壳的身躯。在完成所有步骤后，艾玛农会给那个失去灵魂的自己留下了最后一笔生活费。那一天是昭和26年6月28号，正是哥哥被送进福利院的前一天。听到这里，哥哥的眼眶彻底红了，他浑身发抖，死死盯着面前这个冷血的妹妹。你把母亲还有我全都抛弃了。
抛弃？艾玛农转过头，侧脸在烟雾中模糊不清。每一代的我都是这么活过来的，出生，离开母体，然后独自踏上全新的旅途。旅行或者说流浪就是他的本能，是刻在他体内无法抗拒的冲动。你知道我有多痛苦吗？对当时的我来说，把你送去福利院是最好的选择。听着妹妹这近乎残酷的坦白，哥哥的双眼失神地责问道：旅行那是为了什么？不知道。艾玛农转过身，背对着他，我连自己为什么存在也不知道。就在这时，哥哥死死咬着牙，眼中凶光闪烁，下一秒异变突生，一道冲天火柱竟直接从哥哥的手掌中轰然爆起，刺眼的火光照亮了林间。艾玛农猛然回头，眼里的震惊再也隐藏不住。哥哥，你竟然拥有引火的能力！热浪撕裂了死寂，哥哥呆呆地看着自己爆发出火焰的手掌，冷汗狂流，彻底僵在原地。艾玛农缓缓低下了头，烟头上的微光在空气中熄灭，他只说了句：我们还是不要再见面了。哥哥沉默良久，只吐出一个字：他看着眼前的艾玛农，眼神极其复杂。我可能永远也无法原谅你，下次再见的话，说不定我真的会杀了你。面对这生死相向的威胁，艾玛农只是叼着烟，淡淡的回了一句：行啊。他没有丝毫犹豫，转身走向深山，微风吹起他的长发，夕阳将他的背影拉得极长。艾玛农孤身一人走在深山里，就在哥哥爆发出火焰的那一刻，艾玛农终于看清了真相。哥哥的存在根本不是什么意外，他是地球孕育出的一种全新职能，一个和他一样在这个星球上不可或缺的独立个体。我为什么会诞生在这个世界上？这是哥哥一直在寻找的答案。但艾玛农心里清楚，有一天哥哥自己会明白这股引火能力的真正含义，可他绝对不会把这个残酷的真相告诉他。艾玛农没有回头，他再次点燃一支香烟，任凭烟雾消失在苍茫的深山里。他不会把这个残酷的真相告诉哥哥，更不会告诉他，在这片平静的土地之下，早已布满了隐秘的视线与追踪者的阴影。而那个拥有引火能力的男孩，从唤醒能力的这一刻起，就注定再也无法逃脱这片命运的漩涡。原著作者尾尾真治曾坦言，几十年前在二等舱里，那个穿着牛仔裤、留着长发、叼着烟的神秘少女就已闯入他的构思。他想写一个没有名字的女孩和一段连时间都无法撼动的哀愁。他万万没想到，多年后漫画家鹤田千二将笔下的艾玛农呈现在他眼前时，现实与幻想的界限被彻底击碎。长发、雀斑、深邃而孤独的眼神，这不正是当年活在他脑海里的那个女孩吗？作者惊呼，原来世界上真的存在奇迹。耗时20载的精心打磨，也让回忆的艾玛农成为了无数读者心中不可替代的神作。然而，奇迹的起点却终究没能逃过长篇商业化的宿命。当回忆的艾玛农从一篇意境悠长、讲完即止的散文诗，被强行推向长篇连载的《流浪的艾玛农》时，那些曾经打动我们的浪漫与纯粹，不可避免地产生了裂痕，设定割裂，神作落俗。为了支撑起庞大的长篇剧情，原本30亿年单线传承的孤独孤立突然蹦出了双胞胎哥哥，原本纯粹的哲学科幻也强行揉入了手心冒火的超能力、隐藏组织、基因阴谋与灭世瘟疫。那个高洁的岁月观察者被硬生生拉进了80年代商业热血漫的俗套公式里，人设崩塌，伦理失控。在庞杂的设定补丁下，艾玛农的性格产生了极其冰冷的割裂。2岁用假名租房，将上一代母亲抽成空壳抛弃，把双胞胎哥哥扔在福利院门口。曾经对人类充满眷恋与温柔的艾玛农，在第2部里变得冷酷排外，甚至有些语出惊人，失去了最初那份让人心疼的温情。一期一会的邂逅最是迷人，可强行挽留的续篇却洗去了神韵。或许艾玛农最完美的姿态永远定格在他第一次在船上向路人倾吐30亿年孤独的那一个夜晚。只要人类还在，生命还在延续，那个带着雀斑叼着烟的少女就永远活在漫长的时光里。只是比起宏大的超能力阴谋，我们或许更怀念最初那个漫无目的温柔流浪的他。OK， 既然都选择做了，那么就只能把这个系列给完结掉，所以我才会把这个系列定位枕边剧场，让各位在睡觉的时候听。关注我，带你继续看看这个故事如何走向。